饭了，好，开饭了啊，主要吃饭了。哎呀，今天这饭确实晚了，饿了。辣白菜，哪放个没地方呢？放这，随放。你没介绍这菜呀？饿了，着急了。这东北名菜这是啥呀？猪肉炖粉条子，大白菜吗？不是花卷的，马上就好。这菜好吃，叫鸡蛋酱啊，蘸的是酸菜心儿，什么东北腌的大酸菜，酸菜心儿。哎呀，真酸呢！我怕倒牙。真酸。老酸了。拿块大肘子。这道菜是我爸最愿吃的一道菜，白菜粉条啊，炖肉，但我炖的是肘子。嗯，这埋没上了，我自己做的。这个是下酒小神器啊，下面那个五香花米，这就是我们东北的家常便饭。对，嗯，这菜没谁了，蘸鸡蛋酱。这骨头别动了啊，这骨头一会儿给我喝八加一啊，有点粥渣。下面粉条子啊，一斤啊，鸡蛋，然后呢，现在你们发五斤细，三斤、四斤、五斤细的啊，不管成功了，再送点宽的。这宽的老铁炖肉嘎嘎香啊！刚才说是哪儿的？辽宁朝阳六家子粉条老有名了，纯手工的红薯粉条啊，多少钱呢？39.9。你现在算一下子，6斤39.9，就不算快递费的话，到你手多少钱？6块钱一斤，嘎嘎的好吃啊！这一斤够你们六七口人吃的啊！不管你做啥都够吃的。做酸辣粉就煮熟了，这个细的啊，这个细的酸辣粉一斤能做出来五份的，你在酸辣店多少钱？五份的话是得不得五六十，得60多，15块钱一份，五份75，会算账不？你那数学讲话是语文老师教的？别埋没我们语文老师啊，明明是体育老师教的。拉倒吧，白天你妈小时候给你带的饭盒，一天天拍吧啊，嘎好吃啊，回到家吃一斤，不好吃剩那些给我邮过来啊，退你全款，包来运营费啊，老本不用拍，不是老本不用拍，老本不用那个犹豫啊，直接拍就完事了。还有现在因为那个口罩原因啊。发出去货的不着急，等着拍完啊，就等着行。你家那边没有那个原因了啊，能发货了就给你发了啊。所以着急的你不用拍的，因为这活动吧，也不是说，这个从来没有，也是经常有，一个月能有几回这活动啊，拍就得了啊。平常就卖5斤，5斤是啊39.9，活动来了就多给1斤。嗯，这粉条咋吃都好吃。炒点吃，炒个肉末粉条吧。现在关键是，有的给你封家里边没有菜，这玩意放3年也不坏啊，就吃就行，咋吃都能吃。嗯、Hello， 家人好，开饭了啊，主要吃饭了。这菜硬不硬？今天太硬了，这粉条太好吃了，粉条炖的宣传肠。你是真有才呀，下次吧你得动问我这菜谁做的，老头做的呗，贼拉的香。这冬天呢，这个粉条子是我们家家户户啊，就东北那边常吃的菜啊。现在这个原因呢，你都知道，一整个你就封家里边了，啥菜没有。哎，它是不是硬菜，它炖啥都啊都好吃啊，炒着吃着炖着吃着咋吃都行，保质期啊能放3年的，这玩意不坏的。粉条啊，是辽宁朝阳六家子粉条，老铁们啊，你们可以去啊，百度上搜一搜，
当地产这个粉条啊，是纯手工的红薯粉条啊，贼大的有名啊。你这粉条好吃啊，一老肉头无聊，我跟你说啊，你炖各种肉啊，什么鸡鸭鱼肉啊，或者炒着吃啊，炒个粉条啊，各种菜炒的都好吃啊。这粉条现在啊，老铁们来活动了，来一斤，来两斤，来三斤，来四斤，来五斤啊，五斤细的，现在付款成功的啊，再送一斤宽，一共六斤，多少钱呢？39.9啊，家人们。链接左下方的啊，拍吧，没拍过的啊，你拍一点，你吃吃，尝一尝，回到家吃一斤不好吃，剩下的给我邮回来，我给你全款，包来回运营费啊。拍过的老铁啊，这粉条卖好几万单了，拍老铁们就闭眼睛拍就完事儿了，囤货啊，家里什么菜没有了，把它拿出来，咋吃都好吃啊，大人孩子都愿意吃，它纯手工的，家人们啊，非常的好吃。有的老铁说啊，这个粉条啊，那个谁这边汤便宜啊，那个20多块钱啊，还给4斤不给5斤的，老铁你这么算啊？就你再便宜买回到家都不好吃啊，等于没买一样，对吧？完了还你讲话憋着气，还不给换的。你买我这个老铁你吃一斤啊，好吃你留下，不好吃你给我邮回来啊，退你全款，有运费险啊，家人们。哎呦我去，全场掉了，全场跑了。所以说呢，你买不管花多少钱的，买一个这一个口味好吃啊，买了讲话咱再舒心，就在我这直播间你拍这玩意儿，因为不好吃我不能卖好几万单，是不是啊？卖好几年了啊，你尝一尝，一斤呢够多少钱？纯手工的。去了快递费啊，才给我弄回来一下。这主要真好吃啊！大家试试。Hello， 家人们好，开饭了啊！厨师吃饭了。老铁们问的，你家里是在吃粉条？那吃啥呀？现在也不让出门啊，大门不出二门不进的。我家就馋这粉条，这样做啊，咋吃都好吃的粉条啊。辽宁朝阳六家粉条啊，纯手工的红薯粉条，嘎嘎好吃啊！一咬啊，肉透的这粉条，知道？金刀的啊，做黏糊的，是不是？黢黑锃亮的焦点。家人们啊，39.9来一斤、两斤、三斤、四斤、五斤，付款成功再送一斤宽的，五斤细，一斤宽啊！家人们，嘎嘎好吃啊！这粉条子啊，这个一包。6-7个人吃没问题，你炖鱼呀、炖肉啊、炖小鸡儿啊、炖大鹅呀，你就放里边一斤啊，刚刚好吃。你要炒着吃啊，提前1天给它泡上啊，或者提前2小时泡上就行啊。泡完以后上锅，基本上你炒个3-5分钟就好了，家人们。还是不话啊，回到家吃一斤，好吃留下，不好吃给我邮过来啊。去前我包邮，回来我送你一份钱啊，就白送你一斤免费试吃的啊，家人们，拍吧，刚刚好吃。Hello， 家人好，开饭了，今天吃粉条炖肉。来个大块肉，咱家这粉条啊，咋做都好吃。你吃炖个肉啊，你炖个白菜呀、啊，炖个酸菜，嘎嘎香。咱家这粉条吃到嘴里是筋道、软乎、肉透的。想吃丽丽吃的同款粉条的，下方有链接，来自于辽宁朝阳六家子的，哎，纯手工漏的红薯粉，嘎嘎好吃。今天在视频下方有链接啊，39.9一斤、二斤、三斤、四斤，哎呀，拿不住了。
五斤，付款成功我再给你带上一斤宽的，直接给你们邮六斤啊，六斤粉条嘎嘎好吃。你收到过无论是宽的还是细的，你试吃一斤，你觉得好吃你就留下。你说丽丽跟你视频拍的不一样的粉条，哎，你给我邮回来，吃的一斤算我请你的，你花39买我退你39啊，咱家还有运费险，放心拍就完事了，嘎嘎好吃啊这粉条。家人们，你们没买过的啊，你可以点开链接看一下那个评论啊，我卖了这个那个链接都是几万单了，而且都是好评，这个粉条嘎嘎好吃。